近10年，英剧圈对美剧的降维打击到底有多狠？9分起步，榜首封神。马年第一波安利，酷猫祝大家一路发的同时，必须带大家看看这10部强到不讲道理的顶级英文神剧。只要你的审美还没被磨平，直接闭眼入。第10部《古宅老友记》。这是我见过最温情、最爆笑的鬼故事。一群来自不同时代的鬼魂守着一座老宅，和人类房东斗智斗勇。他把那种英式冷幽默玩到了极致，让你笑着笑着，突然就被那种跨越时代的孤独感击中。看完只想感叹，这届鬼也太卷了吧。第9部《王冠》。这绝对是史上最贵的八卦，网飞砸下重金，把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的一生拔了个底朝天，欲戴王冠必承其重。你能看到皇室华丽袍子下的爬满的虱子，也能看到一个女人如何在家庭和国家之间被撕裂。不管你懂不懂历史，这顶级的服化道和演技，看一眼就是享受。第8部《真相捕捉》，全网吹爆的悬疑神作，在